朋友们大家好，我是阿明。随着这个华为大公主孟晚舟的一个成功回归祖国啊，这个也是在国内的互联网圈掀起了又一轮的这个大家的爱国热情。最近这些天啊，关于这个孟晚舟回国的这个帖子啊，各种各样的评论视频啊，也非常非常多，基本上大家啊都是处于那种特别高兴的这么一种情况。你说这件事情最终能够得到圆满的解决，最终啊，可能呢还是得归功于两方面。第一方面啊，就是在于那个华为自己不卑不亢，全程给予那个孟晚舟的那么一个高度配合与支持。然后第二方面就得说，孟晚舟能够成功回国，最终归根到底还是在于我们国家的一个强大实力。具体反映呢，当然就是我们国家这个与这个老美之间的交谈，有一次没一次的吹，而且每一次双方这个交谈啊，相当于你对我有什么要求，我对你有什么要求，每一次这个单子上都有那个，你说这样的要求听多了啊，这个对方也是逐步能够感受到我们对这件事情的那么一个高度重视的。毕竟你说这个地球就这么，毕竟你说这个地球就这么大，对吧？你说要什么事情都你自己一个人说了算，有时候还真不行。如果真的什么事情都你那个一家独大，对吧？相当于你一言堂，那相当于也不需要联合国了，那为什么还需要做个样子呢？就是这个原因。其实关于这个孟晚舟成功回国的这件事情啊，不仅仅是我们国人非常高兴，其实还有一个外国人，他也对这件事情啊感受非常的多。也是在孟晚舟成功回国以后啊，他自己觉得真的是百感交集，最后还发布了那么一段视频，我放给大家看一下。I didn't have the chance to have my company support like she had, and I didn't have the chance to have my country support like she had. Okay, so after a few months of incarceration, I realized that I was really alone, and that if I wanted to avoid spending the last 15 years in prison in the United States.I had to do the choices that I made. I see this as a very huge win for China, because it's really the first time that a country stand up to the long arm jurisdiction of the United States in such a way. 这个人就是曾经法国的前阿尔斯通的那么一个高管。法国阿尔斯通也是曾经被称为法国电信业的这么一个骄傲啊，因为在这个全世界范围内嘛，能够在这个电信行业排得上号的，基本上全世界就没那么几家。瑞典的爱立信以及那个法国的阿尔斯通都是全世界范围内屈指可数的这么几家。当年啊，那个阿尔斯通呢也是发展特别好的时候，也是一度的那个威胁到了美国的相关的那个行业，美国也是感受到那个压力特别大，最后也是想了那么一个阴招，几乎和我们后来遭遇的这个孟晚舟事件如出一辙。皮鲁耶奇啊，也还不是最后以那么一个莫须有的罪名就被这个老美呢逮去了。最终这个事情呢，就像皮鲁耶奇自己说的一样，我没有孟晚舟这么幸运啊，我自己既没有得到我们公司，就说阿尔斯通公司的一个全力支持，我呢也没有得到我们国家那么强大的一个支持。就说你一个人啊，你真正一旦遇到那种非常有共鸣的事情啊，有时候那种感慨啊，你说那个皮鲁耶奇他几年前为什么没有这样的感慨，他遭遇过几乎同样的事情，但是呢最后不得不相当于违心认罪以换取这个自己呢出狱，因为整个公司以及国家都没有给予自己支持，光靠他自己在那个里面来挺能挺多久啊，所以说这个也是没办法的事儿，也不能怪这个什么皮鲁耶奇骨头软。而我们国家自从发生这个事情以后啊，你看连续三年多这个压力是一贯的，它不是说断断续续的，这么三年多一直以来，每一次每一次隔几天又在提，隔几天又在提。我虽然没有统计啊，就说这个次数有多少啊，但是呢我们经常是不是看电视或者说就是发布会的时候全部都有那个尽快释放这个孟晚舟平安回到中国的这么一个消息啊。加上最近这么一两年啊，老美的这个经济形势也是非常的不好，最后也实在绷不住了，没办法，只能释放这个孟晚舟回国。你说这么一件事情啊，归根到底反映的还是一句话啊，就说呢我们国家这么些年以来
还是保持那么一种势不可挡的这么一种经济增长势头啊，而且呢在各方面都齐头并进，所以说呢这个也是让那个老美啊感到压力山大，而且老美自己呢有点江河日下的这种感觉了，尽管他那个自己实力强啊，底子厚，但是呢也是架不住这个现实的重重压力啊，所以说呢有时候认怂也是不得已而为之，所以说这样的事情啊，其实我们完全不可以说是什么老美发善心呢、啊、这样呢那是完全不现实的，因为说这种话的人啊，要么他都是故意这么说的，相当于他就视而不见，睁眼说瞎话。因为老美自己啊，现在这个经济形势啊都非常非常不好，前天的时候我还在网上看到那么一个非常有讽刺意味的那么一个短视频，我放给大家看一下。全程几乎就像丧尸一样的在大街上走动，这些美国人啊也是在沿街的找吃的，整个气氛配上这个诡异的音乐啊，真的是让人感到，这难道就是那个传说中的帝国主义吗？这难道就是那个国内无数的那种什么工资精美分子向往的那个美国吗？显然不是。当然啊，我们呢也不仅仅是从这么一个视频然后就来唱衰美国，这个也不太现实，因为这个实力摆在眼前的，而且总的经济数据来讲呢，这个老美目前啊也还是领先于我们国家目前一大截儿的。到目前为止，就是截止2020年呢，我们国家在这个经济数据上也才刚刚超过美国70%以上。只是说最可喜的是，我们即使达到了这么一个经济数据，而且我们仍然还保持那么一贯的这么一个高增长，加上这个新冠疫情，我们国家非常有力的这么一个处置，就是说呢，在全世界目前为止啊，几乎成了经济发展动力最强的那么一个经济发动机啊，所以说呢，真的是复兴中华指日可待啊！这不是说什么老美凭他自己的那么一个意志可以完全来阻止的，这真的是一个历史大事啊！其实说到这里啊，我都不明白我们国家，就说到现在为止啊，这个发展经济这么成功了，为什么国内还有那些所谓的那些什么精美分子、今日分子？你说以前的时候咱们穷，对吧？你自己呢也是个崇洋媚外的，我们还可以理解，人嘛总是向往更好的生活，总是希望自己过得更好一点。可是现在呢，说真心话，那个外国很多的这种各方面的这个表现啊，真的是很多地方不如我们国内了。你说现在这个社会啊，它又不是闭塞的，全世界都成为了那么一个地球村，而且加上现在的这个自媒体啊高度发达，外国那些也有自媒体的，我们国内也有很多人去到那个欧美啊，通过那个摄像头然后这个视频把当地的那些实景实况传回国内，所以说这些方方面面客观的这种东西以及那个越来越多的沟通联系，也是可以逐步让大家都认识到啊，外国的月亮也并不比我们中国的圆。说到这里，是不是就更想不通前两天那个脑残的自己在那个车上居然喷一个什么必胜731部队，我真怀疑他那个脑袋是被哪家的驴踢了。我们中国现在目前就是这个样子，日本这个国家啊对我们中国犯下了滔天罪恶，我们呢可以骂他，就这么简单，但是啊不可以说他的好话，而且呢在我们的这个民族感情上，我们就是不接受你那么一味的就说鼓吹日本就是那样子啊，这不仅仅是我一个人，而且是绝大多数我们国人的那么一个思想状态。这个人啊最终呢也是被警察叔叔，对吧，关起来了，非常的大快人心啊。说了这么多，朋友们，你们现在对这个中国以及外国的这么一个看法，你们觉得是怎么样的呢？欢迎大家视频下方留言评论一下啊，喜欢阿明的帮我点点关注，
麻烦大家帮我长按点赞3秒来一波超级赞吧。好的，谢谢大家。